Hello， 大家好，夏天又嚟啦，估唔估到今次我哋又去边呢？哇，睇下系唔系去咗加勒比海呢？哇，好长好靓嘅沙滩喎、哦！其实呢度咧只系离开多伦多2.5个钟头嘅车程，喺我哋嘅东面叫做 Sandbank Provincial Park。Sandbank 呢个嘅 park 咧喺多伦多系好出名噶，非常热门嘅去处。入口好靓啊，睇下啲树。呢个 park 一共有5个 campgrounds， 今次我 book 嘅咧就系 Owlett River 嘅 campground B。个 site number 咧系 240， 就喺呢度。点解我 book 呢一个 campsite 咧？嗱，带大家去参观下。咦，下边有咩嘢睇咧？这里有自己私人的沙滩、啊、你看看这里我来出船出艇呢就是最好了，水呢很绿色，好像去了 Banff 那样，很少可见到这么绿色的河水的。石完营之后，第一件事当然要来参观这个最大的沙滩。 Sandbanks 是全世界最大一个湾口形成的山丘结构，它一共有2个海滩，夹埋12km 咁长的。这个周末是非常大风，所以就不是说有很多人去，而且今天是一个礼拜五来的，未到周末，但是小朋友在这里玩水都玩得很开心、哦、这条呢就是刚才我 campsite 后面那条的 Owlett River 了。这条 river 呢都很长的，湖水我都不明白为什么会这么漂亮，真的脆脆绿绿的，又很安静、哦、所以最好呢就是给人在这里撑下艇、啊、在这里玩、啊、I'll let you pass by like I'm going like this. There's no fin in the kayak. Yeah, so kind of like going, you know, left and right. 其实都真系几搞笑噶，唔记得咗装个 fin 喺度撑嘅时候咧，左摇右摆，吓死人啦！好快脆又到黄昏了，整翻一个 campfire， 咁先似去 camping 噶嘛。今次带咗依一个嘅 pop up 嘅 screen tent 咧，系非常好用嘅，咁可以喺里边煮下嘢食，煲下水，非常方便。但系依晚就超大风咯。Thank you.
周围都有好多嘅 car camping， 有啲就隆重啲，有啲就简单啲，不过都好多系 family 嚟嘅。到去冲凉啊，去洗手间啊，都好方便，好干净噶。每次梗系少唔得一个双蛋餐肉公仔面做早餐啦。拍的西面呢是有一个 West Lake 的，那边有一个很长的 West Lake 的海滩的，我们先去这个 Lake Shore Lodge。 这里呢就是八公里那么长的，可以去到 Wellington 的。这间的 Lake Shore Lodge 呢就是其实在1983年的时候呢就已 burn down 了，它之前的前身呢是一间 cottage， 然后有人跳舞啊，有人在那里吃饭啊，这样的。这里是看日落很好的地方，因为向西，但是又是你看看几大风这个 weekend， 所以这里是不同凡响，我都没见过这么大浪这么大风，整个人都好像吹得起。不过无所谓啦，去得郊游就要有冒险的精神啦。